Sony 近期的游戏都以极具创意以及特色让玩家眼睛为之一亮，而这个新作品雨呢，就以独特的手法意境表达出一个哀愁的雨中世界，看起来相当有趣，各位玩家不妨也可以期待一下哦。 Sony 日前公布了一款崭新创意的 PS3 动作游戏《雨》，以独特的表现手法呈现大雨滂沱下的透明人类，搭配忧伤的音乐，带来一股淡淡的哀愁。这款游戏要表现的意境跟 PS2 名作《迷雾古城》有点像，只不过是阴雨不断的街道为背景，在这个世界中，所有的生物都是透明的，只能在下大雨的时候，透过雨水暂时来呈现身体的轮廓。 主角为了见到心爱的女孩，在这个永远下雨的世界展开冒险。因为游戏中玩家看不到自己以及其他生物，只能利用雨水来呈现轮廓，确认自己的所在地。另外，在雨中还会有怪兽追击玩家，这时候只要躲起来不被雨淋到，怪物就看不到主角，当然玩家也看不到自己操纵的角色，玩起来也颇有挑战性哦。